Hello， 今天是久违的开箱影片啦，今天要来开箱3C 产品。不知道大家平常都用什么样的耳机呢？那我其实用过各式各样的耳机，从那种手机附赠的耳机啊，到8000块一个电竞耳机，我其实通通都用过。不过呢，最后目前使用的还是 iPhone 耳机卖那种900多元的耳机，因为就是便宜方便，弄丢再买一个新的就好了。但是今天呢，要开箱一个非常厉害的耳机，就是这个 X-Round 的空气力学耳机。那除了新耳机之外呢，还有就是这个 Xpump Premier 3D 智慧音效引擎，是不是听起来非常厉害、非常神奇呢？那今天就是要来开箱这两个东西给大家看看哦，酷酷！打开，哒哒哒哒哒。哦，它还有送一个这个盒子，蛮有质感的。然后旁边有说明书，然后再来就是我们的3D 力学的耳机。哦，它有说有2种耳罩，还有这边有写2种是不同，听起来是不一样的，2种不一样。然后这个耳机呢，它是说它可以用在音乐上。那除了一般的音乐之外呢，它还可以作用在游戏上面。那刚刚好，我是一个玩游戏的人嘛，蛮喜欢玩游戏的。它里面有很多的耳机罩，就是这个跟这个，我们等一下听听看2种不一样之处在哪。一个是抗噪的，一个是舒适。哦，橘色是可以更清楚的听到重低。一个是音乐的，一个是人声的这样。哦，我先听这个乐器的。哦，它超抗噪哎。Hello。听得到啦，听得到你讲话，但是会。有点耳鸣。对，就好像听得到，好像听不到。哦。我不知道怎么形容哎。它好抗噪哦，就是戴着的时候还可以听到别人讲话，但是一放音乐，我其实没有开到很大声，完全是听不到的。然后连那个雾的感觉都没有。你说直接用这个比较吗？对啊。你说我们先比抗噪，好。是肯定没抗噪。还是你说音质比音质就好了？比音质好，因为有点难以形容给大家说，就听到的感觉是什么。所以我现在直接换大家最常用的这个 iPhone 的耳机，一样我其他设定都不改，我就直接听。差好多哦！等一下，这差太多了吧？比较出来的。不，这差很多，因为你知道 iPhone 耳机其实它已经算是 CP 值很高，然后算是音质很好的，所以我就一直用 iPhone 耳机。但是呢，很明显差距就是音乐的层次度、深度，就是你用 iPhone 耳机的时候，你会觉得音乐是这样浅浅的，但是是好听的。但是你用这个耳机的时候，你会觉得音乐是这么深的，差超多，就是你听到后面的一层一层叠加上去的音乐的层次。所以我们现在直接换另外一个耳塞，然后试试看，一样听同一首歌，它的人声是不是真的比较突出？好，来换一下哦。我以后应该不会用 iPhone 耳机听音乐，回不去了。回不去了。但我记得这一副耳机没有到很贵。你讲话一下。1、2、3。还是听不到你有在讲话吗？啊。你戴那个讲话超大声。因为我听不到自己的声音。其实我听不出2种耳塞的差别。小声一点。哦，我小声一点。太抗噪，真的，音乐一放，我自己的声音都听不到。其实我听不太出，就是2只耳塞的差别，大家可以买回去自己试试看。但的确是这边是这个橘色这边会比较硬一点点啦，这边，然后这边是整个都是软的。但你说抗噪吗？我觉得基本上你都是听不到别人讲话跟你自己的讲话，你只要音乐一下，我只能说这个猛，等一下让爸爸妈妈听听看你就知道了。然后呢，可能是因为我之前没有玩耳机的习惯，所以对这一块没有到这么的敏感。大家可以就是听过之后跟我说，到底是实际上差最多的是哪边？好，我来开箱这个 Premier 3D 智慧音效引擎，然后你可以看到它的盒子，蛮有质感。你知道这是什么东西吗？它就是可以让音乐转换成环绕的感觉。就是我们刚刚听音乐就是正常一般的，但是它可以变成环绕，而且重点是感觉环绕都会是高科技的东西嘛，都会很大个，对不对？它超小的。
它只有这么小就可以让你的声音变成环绕的。它会亮灯、红灯，然后我来把它插上刚刚的这个耳机。这边可以选耳机模式或是放出来的感觉，然后还有大小声。然后它就是这边可以亮起来就可以输出，然后它这边就会变成橘色的。8D 环绕音乐，别听了会上瘾。哦，好猛哦！就是你关掉的时候，就是单纯用耳机听的话，它就是大概音乐在这边，然后会绕这样一圈，然后再绕回来。但是呢，你用它的模式听之后，它就会变成在这边，然后这样子绕一圈，比较远，然后比较大声，但是都一样，非常非常清楚，然后很蛮神的，我不知道怎么跟大家形容这真的很厉害。我知道3个差别在于 iPhone 耳机就是浅浅薄薄的，然后声音没有到那么好听，然后这个3D 立雪耳机呢，听起来是它比较有深度。然后它是比较怎么说呢？比较我刚刚有说它听起来声音就是比较有比较层次比较多，听得出来有很多不同的乐器去叠堆出来的音乐。然后再来呢，你用3D 音效引擎的时候呢，它就会变成说它更扩大这个优点，就是我刚刚说你如果用耳机听，它只是一颗球在这边，但是你用那个3D 耳机听的时候，它就感觉是大颗的球，然后在比较远的地方放那个声音，但是音质都超级好，而且都听得非常的棒，蛮神奇的，真的蛮神奇的，没有失望音乐真的好好听哦。现在我在玩《麦块地下城》，然后听说这个音乐很不错，然后现在看前面的片段，我现在用 iPhone 耳机听。其实直接听起来就很厉害了，它很有电影的感觉，已经非常棒了，很有震撼度了。那我们现在来听听看，就是纯粹的耳机版本。这是妹子吗？我看不出来，她们好像都没有什么胸部呦，哦，比在电影院看电影的那个声音更好好，我觉得 iPhone 耳机就是因为它本身有些音乐就很好听 ，iPhone 耳机已经不错了。但是呢，用那个一样，就是用它的3D 立雪耳机，会有一种真的沉浸在里面的感觉，很像就是它声音甚至比你在电影院看电影更有那个 feel， 感觉就是身在那个世界。但是呢，你用这个3D 音响引擎之后呢，你会觉得所有声音都有一种更真实的感，包括人讲话的时候，它更有磁性，很像就是在你耳边说话一样。然后就是像砍树啊，或是翻滚，就好像真的是你在动作，真的很厉害连麦块这种游戏都有那种身临其境的感觉。好，都有杂音没关系，你先听这个，然后有杂音哦。有差对不对？对啊，这个比刚刚那个好刚刚觉得杂音很重，这个比较清楚，比较清晰，对，而且让人家比较容易专心听。而且你有发现讲话变超大声吗？我听不到你讲的。我现在给你听的是3D 音效智慧引擎，你会觉得这个听到更多细节，有没有？哦，好。哇，这好立体哦！这很立体的，对啊，都想要跳起来了。傻眼！真的是立体。它就是可以把音乐转成就是环绕式，然后还有一个模式是剧院，这是细节模式。哦。然后这是剧院模式。有啊，剧院它有环绕的感觉，你觉得会有震动的感觉，就是你好像在音乐厅里面。哦，真的哦。好，以上就是全部的对比。那我个人的心得感想是，其实真的蛮明显，可以听得出来，它跟一般我们外面买的耳机是有本质上的差别的。它是真的蛮好的一个耳机，极度的推荐大家。那如果说你对3D 音效引擎也有兴趣的话，想要更加提升你的音乐层次的话，也可以搭配使用看看。但如果你只是想说，想换一个更好的耳机打电动，或者是说听音乐的话，我觉得这个耳机呢，真的还蛮适合的。那价格方面呢，是2790元，其实我觉得没有到很
很贵，也没有到很便宜。因为电竞耳机你知道就是差不多8000、10000，然后3、4千也有。我个人不喜欢电竞耳机，是因为虽然音质都还不错，但是它的那个头罩式真的是很麻烦，而且会压扁头发，然后戴久了耳朵其实会痛，所以我蛮喜欢这种耳塞式的。还有电竞耳机，大家喜欢它的原因是因为它很抗噪。那这个的话，不用说了，它抗噪真的是满分，真的太可怕，完全戴上去，你音乐一放，声音一进去，完全听不到外面的人在讲什么。然后我是觉得 CP 值还不错，大家可以试试看哦。好，那今天影片就这边，如果喜欢影片的话，记得留言、按赞、订阅我的频道，追踪我 IG，然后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